台中市太平区太平路43巷的民宅，13号晚间8点多传出火警，火势猛烈，还波及到隔壁的住宅。而消防局获报抵达现场救火，顺利在9点多扑灭火势，所幸现场无人伤亡。而起火原因初判为住家老旧电器短路所导致。哇，越烧越大。民众边录影边惊呼，只见远方熊熊大火不断燃烧，黑烟直窜天际。13号晚间8点多，消防局接获民众报案，随即出动各式消防车18辆以及无数位消防人员到现场抢救。我们到现场的时候，其实2楼它是一个全面燃烧的状态，然后它燃烧了3路，那我们立即布线抢救，并且搜寻有没有人员受困，那所幸经过我们的一个搜寻之后。确定没有人受困，那火势也顺利的熄灭。消防人员布好水线，往火势集中的2楼进行涉水抢救。事发地点就在太平区太平路43巷的民宅，因现场高温，火势猛烈，还波及一旁的铁皮屋以及住宅，一共3户。所幸在消防人员抢救之下，顺利在9点39分扑灭火势，现场无人受困伤亡。一旁土地公庙的人员描述事发经过，仍心有余悸。我嘛听讲，都无人了，平平叫人家去弄啊咧。你是庙的，你是算庙的哈？对此，消防局表示，这场火灾初步研判不排除为老旧电器短路所导致，详细的起火原因将由火场监视人员进一步调查。记者庄诗婷，台中采访报道。